急的，我直接给你儿子买两箱别墅呢，你自身转移啊，我现在没地方住呢，就直接给儿子别墅去，看看到时候钱谁出的。你儿子买，你儿子开劳斯莱斯，大老虎都开了，跟我借钱，帮你过河，完出来以后撒马借掉的，全给踢出去了。这是你应该做的事吗？他是我企业的员工，他母亲也是我企业的员工经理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他俩和我负责任，这些事情都是他们做的，自己做的决定。这个我这个企业，这个现在的衰落就是他们在给我经营的。您这不承认你跟他们借过钱是吗？那借钱是承认，借钱是承认，但是我借的，但是他支出去那是上亿元，但他在我企业里边支出好几个亿，是不是还他？昨天我们说到，李先生和祝先生是亲戚关系，李先生是祝先生的亲舅舅。在2014年，李先生所在的企业经营困难，先后向侄子祝先生借款1000多万，但至今都没有偿还，所以祝先生将亲舅舅告上法院。如今双方已经翻了脸，关系也闹得非常的僵。在李先生看来，在他入狱的这几年，他侄子祝先生管理着自己的公司，导致他的企业衰落，而且侄子还借助他的企业发展自己的品牌，在公司里支出了好几个亿，但这些都不是不还钱的理由。执行法官执行的案件是李先生向侄子借款1000多万，需要李先生偿还这笔欠款，其他的是李先生可以另外起诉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昨天的视频，了解一下事情和经过。就是说咱也不用说这个案件前的建设和你们之间的各个纠葛，我就说这案子在我这个判完之后，申请执行标的是1100多万，然后我累计已经扣划了这个100多万余款及其他利息，你们今天能不能拿着准确还方案，首付准备多少，咱们今天唠的是这个事儿。至于说你们之前你拿我这个东西，对，咱现在一定不好，咱们今天就说这个事儿。张主任听说你现在不归还呗，不是，你现在可以唠唠条理吧，包括今天首付你能拿多少，或者怎么地，后期是你想怎么想，你们今天能闹明白吗？我就问的是这个事儿。你就刚才你方案都谈出来了，嗯，当然能不能同意啊？不同意。那你说那什么条件能同意啊？我同意抹一年多利息，剩下你把必须本金加利息。本金是多少钱啊？本金1150。现在祝先生也赶到了法院调解室，而还有一位男子也赶到调解室。这位男子是李先生的弟弟，他将代表李先生与祝先生谈还款的事情。我说一下啊，上周六祝先生给我打的电话，我初步在电话里协商内容是。还款总结束是总金额是900万，先期还260，逾期的240分两年期还完，祝先生是这个时候对吧？没谈的没确定，只是在纸上谈明说这事儿，你确定了吗？不是，我说是谈那种，这是实际上之间是没确定，谈一个月了不都是这个结果吗？这不你们拿出的条件吗？说900万，还先给你260，完事儿就剩下分2000万。由于判决是在2017年下达的。当时判决的结果是，李先生要偿还借款本金1100多万，年利率按24%计算利息，如今利息都已1000多万，本金加利息都已2000多万了。1125加276，1400万没干出，是这个数？对。差不多吧，但是这个主要是你们之间协商的事儿啊。正常按照法律上来说的话，一个本金1125万，年利率是24%，从2014年7月5开始算，就是你们翻番的。还有延期履行债务利息，那一天是日万分之0.75，从判决生效之日起开始算。然后你这里还包括案件受理费，还有那个保全费。啊，初步估计你这个应该是已经过了2400万了，肯定比这个还要更高啊，因为还有延期履行债务利息，一天1块钱是1.75块，1000多万呢算1000多块钱了，那是日万分之0.75。所以说你今天都是明白人，然后完事就闹到那儿，凑出来了。判决不行吗？判决不行。祝先生这边表示，因为这欠款拖的时间比较久，所以他本金和利息都要。而李先生弟弟这边表示，金额实在是太多，他们现在资金也非常困难，还不了如此多本金和利息，欠的钱只能做一个分期还款方案。但是第一笔能还多少钱，双方又吵了起来。你想怎么还呢？就这样还是怎么的？你说我管吧。啊，这是我。黄老师，我想说一下啊，我们是带着诚意来的，嗯，因为这个诚意得是我们能接受得了。比如说，你说你现在要马上付出500，我拿不出来，我是能带诚意吗？我答应能有什么用啊？你说你什么意思？我现在一下拿出500，我拿不出来。这现在一下能拿出多少？到年底我能拿出260，其他的分3年期。到年底是怎么样？对，那我这三万钱我没有钱，我要有钱我不用说，对不对？那从200已经谈几个月了？以前的事儿我没正常谈过，咱俩没开过板，我要开过板是，我肯定要往那方面发展。你现在问题是，你完事之后你能担保不？你要签担保协议不？李先生弟弟说，第一笔只能还260万，而祝先生要求第一笔还500万，双方相差甚远。祝先生不同意第一笔只偿还260万，而毛女士说，如果他们接受第一笔偿还260万，但是需要李先生弟弟做担保人。那他这会儿要提供保证人，你们能找保证人吗？现在目前找不着嘛，没有太合适的。建议谈这个事儿，我们还是有一定亲情的，行不行？钱既然答应都还你，我想时间长点短点。不差那一年了，现在有钱了，一下就还你。
对不对？我既然你老舅能在坐在这儿，我能说这些话，你也能感觉到我这些年的人品，他值不值这点钱？值，兄弟值。首付300万拿吗？现金？是最低300万啊？什么钱？就今天，今天拿不来，拿不来是立马的事。在毛女士看来，他们的欠款迟迟没有拿到，就是因为没有担保人。因为李先生也欠其他人很多钱，就是因为有担保人，李先生欠的其他钱陆续都有偿还。随后祝先生提了一个方案，今天做出让步，可以不先拿500万，但是至少先还300万，剩下的可以分期还，如果拿不出来的话就申请法院拘留李先生。可没想到李先生这边对于首付款300万还是不接受，这让朱先生非常恼火。当好人谁都不养，你知道不？那咋？你怎么知道给你儿子买点商业别墅呢？你资产转移啊！我现在没给我自行车，就只想俩人别墅去，看他当时出钱谁出的。你儿子开劳斯莱斯，当时我都开了，跟我借钱，当年过河完出来以后刷马线掉了，全给踢出去了。这是你应该做的事吗？给你200万面子，300万，这你不能提了。你说今天这点东西谁能拿到中央现金呢？那你谁保证？明天这300万谁保证的？保证300万再全，明天就给我。成绩的话，你把货架，那你买车买个150万车，哎，行你了。反正是你要的，那我的车。那你啥车呀？你是啥名啊？说啥？你跟我闹啥呢？你们资产转移闹啥呢？就我跟你面子了，知道不？哎呦我操！把钱还我，别的啥也不想，别的啥任何关系没有都行。我想现在想跟你脱离关系，把钱给我，你们。在他们看来，李先生也并不是没有钱，不仅住着别墅，而且开着劳斯莱斯，明摆着就是有钱不还。看到双方又吵得不可开交，执行法官的目的是今天双方能够达成一个和解协议，这样吵下去对双方都不好，所以执行法官赶紧从中劝解。你们都冷静冷静，因为这个咱们这好说好商量，我怎么也好，案件的周期呢，因为什么，如果真要一会儿送人，可能涉及到这个检测各方面事非常麻烦啊。我是就利用有点事儿，马上我会马上贴，可能我有两个同事呢，这个出去马上就回来，所以我就希望你们就是说可能留给你们双方时间都不多了啊，咱把这个问题咱们还妥善解决，如果非走到那一步就谁都不好。其实这个申请这边呢，刚才也表示了，对吧，可能在这块儿呢同意放弃一部分那个利息这一块儿，你那样可能呢，对于他来说呢，一直到年底给他这个数，他现在无法接受。两人双方都退让一步啊，包括他说的这个出去的保证人呢，我想也是为了保证他这个合法的债权。两个月时间给他拿200万，九月六号，我的底线，保证人可以签上我，300万，我的底线，成了。最后，李先生弟弟提出在两个月之内给200万，但祝先生表示他还是不能接受，希望两个月之内能给300万。双方又不欢而散，看样子今天想达成和解是非常困难，所以执行法官按照祝先生请求，准备司法拘留李先生。看到李先生要被送去拘留，这时李先生便又提出一个新还款方案。你说300万现在分两期，我们第一期到10号直接拿50万，直接怎么的？期你这玩意儿分几年期？4个月，不能等太长时间。这第一步就300万啊，300万先还你50万，14号，对，对不对？余下的250万是多长时间还？是这个呢？啊，对，啥也行，行吧，行，签吧。不是上一年呢？等着，你们别着急，我帮我处理一下，处理吗？你那你跟我哥来，我说那个数跟那个条件基本差不多，你咋就给我否了呢？哎呀，你说是200万吗？打断一下，14号之前，这个月14号之前50万，对，剩下的50万是多少钱？三个月内，这是第一期首付，这属于是一期呗，对，第一期这个首付，对，这是二期，你看你发的先提50万，对，后期再还50万，对，咱这三期。最后，李先生弟弟也是同意，在3个月之内先还300万。在初步达成和解之后，李先生弟弟还需要征求李先生意见。那个先14号拿50万，其余的3个月250万，分3个月。行不行，哥俩人？你这钱应该当担保人呢。担保人谁呀？就剩下来的。留了我。我不了，我碰一下让你。行，这行吗？行，担保人剩下的。行，你这个诚意我都拿到外边去，行不行？行。我就那行。最后，李先生弟弟和祝先生又去了调解室外面商定具体细节。在一旁很久没有说话的李先生终于是开口说话。李先生说现在欠了几个亿。起诉的时候我在正好在监狱。嗯，我知道，这是我知道。所以这些账呢都是他和他母亲在这个做的，在刑事。这个我出来的时候已经这个遵守。咱俩唠点啥呢？你下不了的。欠钱还呗，这是天经地义的，没有打赖的，对吧？咱也不会打赖，欠钱的咱就还得有方案嘛。早前我也跟他这里头不有这好多的争议，就说他在企业这个
和这个账也没有完全对齐。嗯，这里边完事还有一个合同，跟他有点这个差异性。看你们还有点纠纷呗。对，是这样。嗯，所以呢，如果咱们怎么谈都没问题，这个可以跟他咨询，我们另案也好。他是我企业的员工，他母亲也是我企业的员工经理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他俩是我负责人。这些事情都是他们自己做的决定。这个我这个企业，这个现在的算账就是他们在给我经营的。您是不承认您跟他们借过钱是吗？是，那借钱是承认，借钱是承认，但是我借的，但是他支出去那是上亿元，但他在我企业里边支出好几个亿，是不是还他了？我都不知道。就包括刚才那毛秘书，他给他支了也数百万。您认为说他在都他们审批的，我现在没查到呢。您认为他在经营期间有很多大笔的支出，对，觉得他有可能说，其实他早已经用这些支出把自己的这个账还完了，对，现在又来就是跟您再要一份。对，那是这是有可能的。那您跟您妹妹和您外甥关系现在就比较僵是吧？不太好。是他出去拿着我的市场，拿着我的业务员，拿着我的资金，拿着我的这个品牌出去自己干去了。嗯，他现在已经不在你们公司了。对，不在我们这干了。然后从那以后关系不好了，就背离了。我那从那只能现在说这个企业，这个现在面临着倒闭，我也不是老赖，赚钱不还。我现在有好几个亿呢。最终双方协商了十多分钟之后，达成了一个都能接受的方案。本来双方已经达成一个还款协议，在三个月之内先还300万，剩下的在三年之内还完。可没想到在本金的总额方面，双方又起了冲突。你说这月14号前，他刚才说的14号前他同意给50万，还是在三个月内把剩余250万补齐，然后剩余的三年还你现在就是主张现在债权额度是多少？1400总数。1400。1400。之前像你那个支付支还那个就当利息了，是怎么的？就当利息了，就当利息了。你们这边同意吗？对。因为之前我扣发过那个相关钱了，扣了100万呢，得100多。你下一个那个什么是有啥用是吧？算本金里边逃吧，这个算利息。你说利息，你现在不交了一年利息了吗？搁利息里边逃吧。我都让你三年，一千三，那你要是算那100，这是扣出来的，我不知道啊。这，我认为就是那1300，还是那100。不行，别那么直接就否决了，冷静的想。我付两千万，这都还在谈1300，1400有意义吗？朱先生认为本金是1400万，但李先生这边认为，当初执行法官从他银行卡里面扣走了100多万，所以本金只有1300万。而朱先生则认为，这扣走了100多万只能算利息。双方又吵了起来。最大的是永远是老舅，我承认。啊，我承认。咱们这一把吗？啊，你给他抓进去，你这现在能关到15天，你这关在老王里了。这个从来我了，啥的也是15天。对。老王，他能要了钱吗？能啥的？1350咋的了？50还是先给你啊，这不按到14号给你拿50万吗？行，先这儿吧，1300行。你说话，你出去上行行。来，小舅啊，你得记着啊，我记着。最后你听我说啊，最后你要再给我整个别的人比的话，你听我说啊，你别让他等那什么。今天的事咱俩甭管，行吗？行，明天别天拿来，再来，明天拿行不行？行。经过两个多小时的协商，双方终于达成了一个和解，本金还是按1300万算。在三个月之内先还300万，剩下1000万分三年还完。然后完事，你这边有啥补充的没？他这保证人是，担保协议是按理补充的担保协议，需要一个担保协议。你这怎么样？保证你当。当呗啊！今天被咨询人呢，跟申请人朱先生和毛女士呢，也达成了咨询和解，并提供了相关的保证人，确认呢，最终债权额度呢定为了1300万。那前期呢，可能要先支付一部分，后期是分期履行。如果被执行逾期履行，那么本院呢将依法强制执行被执行财产。当然，其中保证人的财产，我们也会继续执行他的财产，拜他最严重被咨询人。最终，朱先生弟弟做了担保人，双方终于达成了一个和解协议。毕竟双方涉及了家庭矛盾，谁对谁错，外人也不能做评判。只是希望协议达成以后，李先生能够按照协议履行欠款。